我来给我心中最帅的哥哥投票了。仔仔，你心中最帅的哥哥肯定是我吧？快点把你的票投给我吧。我才不要把票投给你，我要把票投给赛罗哥哥。你为什么把票投给赛罗？托雷基亚，你难道忘了你昨天做的事情了吗？仔仔，你手里拿的这是什么呀？看着很好吃的样子。这是我刚买的大鸡腿，正好我没有吃饭，你快把你的大鸡腿给我吃吧。不行，这个大鸡腿是我好不容易才买到的。哼，你快给我拿来吧。仔仔，你怎么哭了？赛罗哥哥托雷基亚把我刚买的大鸡腿给抢走了。别难过了，我这里正好有一个大鸡腿给你吧。托雷基亚，事情就是这样子的，你就会欺负我，而赛罗总会帮助我，这个票我要投给赛罗，让赛罗当最帅哥哥。仔仔，谢谢你。你个赛兔子，别太得意了，下一个人肯定会把票给我的。赛罗，我也支持你当最帅哥哥。太可恶了，怎么都是支持赛罗的？难道我托雷基亚不帅吗？我支持赛罗是因为昨天的事情。卖披萨了，刚出锅的披萨，快来买呀。老板，买一个披萨。我也要一个。好的，给你们。好饿，好香的披萨啊，甜甜，把你的披萨给我吃吧。可是托雷基亚，我也好饿呀，你想吃可以自己买。拿来吧你。甜甜，别哭了，你吃我的吧。谢谢你，赛罗。事情经过就是这样的，你就知道抢我的披萨吃，而赛罗把自己的披萨给了我。赛罗是一个善良有爱心的人，我支持赛罗当最帅的哥哥。甜甜，不用客气，当哥哥的照顾妹妹是应该的。男动漫制作。